太阳好像出来一点了。太阳一出来之后，你看这个沙子能见度就好了，水好蓝啊。还是得有太阳，看这种风景啊，没太阳就很尴尬，灰蒙蒙的，水也不蓝。哎，这边就是我们的驻车位了，土路啊，这边是。在前面有段是水泥路，我们要停到水泥路那边去。这样的话就可以面对这个湖面。没看见这入口。到达目的地，这边风有点大，哎呀，所以车提了近一点。我下来又得穿厚衣服了，不行了。今天就在这儿了吗？啊，就在这儿呗。啥也没有啊。再往前走就要走好远了，是不是？不过这倒确实啥也没。我得穿厚衣服，太冷了。先上车，上车。这儿没有一家商店开着，哎，错了，应该是有一家商店开着，然后他是卖石头的，我们停在这儿，就他一家店开着，我们进去看看石头。哎呦，太黑了，啥也看不见。这是啥？玛瑙这个资料。这是资料。资料。玛瑙是便宜，40块钱。40块钱。40块钱。40块钱的玛瑙都是。这个资料。塔青籽料。啊，资料。哦，是这种的青籽料。照照看这个透不透嘛？那这个资料就和我捡的那个一样吗？看照照这个透不透嘛？不是很透。都不会很透。这狂风天也没啥干的，我们去半厢车这边给他装个东西，拉半下一起入伙。带着，去趟半厢车里啊！这边卖石头的超级多，下不了车，一下车就被围了。叫。太久不弄了，我都不知道咋弄的了。第二个。点的啥？点的香？藏香。哦，我靠！嘿，支持中文。不支持中文，没辅导。下来也不支持中文，那怎么玩？日语、英文、葡萄牙文、西班牙、法语、德语、意大利语、俄语，所以得换服务器，要不然从日服下，要不然从港服下。那还得重新注册。哇，这风太大了，这风是从这边来的。去倒一下方向。啊？对着吗？我帮你看到后边，能到吗？我看，对正。对着不？对着，正好。好，下午我们来干个啥呢？呀，没启动。我们这台显示器最大的用处，擦一下，全是灰尘，这边吹的，到处都是灰。我们要跟肉总呢，我们把车停成这个样子，来联机吧。其实这个插投影上会效果更好，但是呢，这个的清晰度会好一些，声音有点小。来喽！已经把任务做差不多了。你见主机吧？窝什么窝？先要到外边去，我们俩先把连起来先。好，等会儿，我们来加入本地游戏，寻找大厅。正在搜索大厅，找到。它这个不需要网络来连接。
走，接任务去。是我们俩在自己的车里边就能连接这个。我说这身衣服啥衣服啊？挺好看的。幻化的呀，它可以幻化，叫火焰套装。哦，差点危险。倒了！7点多快8点了，然后我们在下午在这儿玩了一会儿游戏之后，实在是玩不动了，拿手机出去外边逛一圈，等这个风停啊，可能性不大了。关起来吧，我看看是。好，我们带卡兔子去风里边吹一会儿去。等会儿啊，等等，狂风。吹的四处全是沙子，卡兔子绑起来，是要不要给他穿件衣服啊？等着，在这穿，再给他穿米洛小时候的蜜蜂服。来，我们去找他们。哇，这边风真的，半下车上干啥呢？这风简直可以说是巨大的风，去看看银色沙滩。哇，这边的这个雪山其实也挺好看的，只不过就是风太大了，那个刮的全是沙子，看不清。哎。快速转弯之后才能正常说话，因为风是从背后吹来的。这个湖边搞得跟海边一样，浪这么大。卡兔子幸亏穿衣服了。看给奥斯卡吹的，脸都尖了。哇，看肉走在湖边的，水还挺急的打着，路不太好走，主要是风大。看这边搞得跟海边一样，你看近处是这种绿色吧，远处是这种深蓝。本来是想下来捡石头，然后一看这边好像是石头被冲了没几年的感觉，不圆的。捡了一块这个，有点这个意思，棒棒的。找找看，看给奥斯卡吹的。哎，没事，吹的不行了，这都。这话筒的抗风不知道行不行。我都怀疑我拍这些东西没有声音，但是这已经是最高级别的抗风话筒了。
如果说这个再录不到声音的话，就没有话筒能录到声音。现在在这种3600、700米的地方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别说走了，就是跑起来也没事儿。因为毕竟是从5000多下来历练过的，风太大了不行，我车上拉的人都站不住。好，我们回来了，先上去再给它擦脚吧，外面风实在是太大了。啊，后面上来，哦，这个狂风呀，真的。吹的现在整个车，你看这个帘子都在摇。本来想着打驻车止损的，后来想想算了。你看，这些全在摇。今天晚上估计又是一个狂风夜，很久没感受过这种大风了，人都能刮走。哎，是不是因为我吃的这2天不够重了？